朋友们，今天是我阳的第4天，我已经恢复正常了。昨天下午都还一会儿冷一会儿热的，然后我每一次热了就要出汗，浑身都出汗，然后出来把衣服都打湿的那种。然后出完汗之后就要长这种包，红的包。我现在除了身上的包还没完全消完之外，其他的已经没得啥子症状的了。但是秋哥他们嘛哈，还有一点点低烧，还有一点点咳。然后庆幸的是，我们公。他还没有着，他还没得任何反应的。本来说他年纪大，还怕他那种，结果我们都着了，你看他还好的。现在我们都给他保持距离，尽量不碰他。这我想把猪肠弄去回头。我杆儿长你弄高的了，明天要接了不？嘿，米点白菜脚也会喂。这烧的白菜秧栽深了呢。就弄我等它长大，始终感觉这不大我弄完，包的白菜都不大坨，只有南边喂猪。再米点青菜爷爷。够了。哎呦，这太阳出来还热得很。星期天再回去了，你咋放假这土土来了？哎，这我们劲都磕开整两梨子等你。掺点水在这滚儿，梨子倒下去。屋头买冰糖得了，放2片白糖。吃点谷子跟鸭子。走开，我给你们端点谷子来。走嘛。要得了，倒起来。我没关火。你们快点下来喝梨子汤喽！这放点糖很甜。啊，就是弄糖儿煮的噻。本来是要放冰糖，我屋头买冰糖的，我整白糖煮的。你们要多喝点，就你们2家没去。公喝了是预防，个人都烟酒酒的，唯独你要赖成液，活蹦乱跳的。你们的抵抗力也不如赖成液。还有梨子弄个煮来趴稀稀的，不好吃的。啥子好吃啊？那要。还好滑，甜蜜。好喝啊！好喝，明天我又给你煮要嘛。对的。你这啥吃头嘛？还明天又弄。有人给你弄就行了，你还嫌这样嫌那样的？人家赖成都说好喝啊。明天
整坨嘎嘎的猪肩差不多。你也想吃肉啊？嗯，啊，那么多肉你别煮啊。你煮噻。哎呀，我喝不下去了。